咳嗽和肺结节有关吗？很多人查出肺结节之后啊，发现自己有段时间咳嗽增多了，就会怀疑啊，是不是肺结节变化了引起的咳嗽？其实肺结节本身真的很少会引起咳嗽的。在临床上呢，最常见的咳嗽呢有以下5种，给大家总结一下啊。第一个是呼吸道的感染，这是咳嗽最常见的原因。感冒的时候，像鼻病毒或者是冠状病毒等入侵上呼吸道，鼻腔和咽喉黏膜受到刺激，产生炎症反应，就会引起咳嗽。这种咳嗽呢，常常伴有流鼻涕、打喷嚏。那如果发展到支气管炎，支气管黏膜因为炎症分泌更多的粘液，刺激支气管壁上面的感受器，咳嗽呢也会加重。这种咳嗽呢，可能会伴有咳出白色或者是黄色的痰液。那要是感染肺炎，像细菌、支原体等病原体侵袭肺泡，炎症呢波及范围更广，咳嗽往往更剧烈。这种咳嗽往往伴有发热、呼吸急促等症状。第二个是过敏因素，过敏性鼻炎的患者呢，比如说接触到花粉啊、尘螨呀这些过敏源之后呢，鼻腔的黏膜肿胀，分泌增多，鼻黏膜分泌物呢往后倒流，刺激到咽喉，也会引发咳嗽。那这种通常是刺激性的干咳，也会频繁的打喷嚏，伴有鼻痒。还有一些支气管哮喘的患者呢，他们的气道对过敏源高度敏感，接触过敏源之后呢，气管的平滑肌收缩，黏膜水肿，产生大量的分泌物，也会引发咳嗽，甚至伴有喘息、胸闷的症状。第三个方面是和生活环境以及生活习惯有关，比如说长期吸烟的或者是被动吸烟的人群，烟雾当中的尼古丁、焦油等等这些有害的物质会持续的损害呼吸道，也会导致慢性的咳嗽。早晨起床之后咳嗽呢可能会更明显。还有就是长期处于空气污染严重的环境，比如说工业废气、汽车尾气、有害颗粒和化学物质，这些物质呢都会刺激呼吸道的黏膜，使呼吸道产生炎症反应，容易引发咳嗽。另外就是工作环境接触污染的人群，像从事煤矿开采、纺织业、装修工作的人，长期接触粉尘、化学纤维、油漆等，也容易引发咳嗽。第四个方面呢是胃食管反流的人群，胃酸呢以及胃内容物反流到食管，甚至反流到咽喉部，刺激我们的咽喉黏膜，引发咳嗽。这种情况呢，除了咳嗽还伴有烧心、反酸等症状，尤其是在平卧或者是进食之后，症状可能会加重。第5个方面呢是服用某些药物也会引发咳嗽，比如说血管紧张素转换酶抑制剂这一类的降压药，大约10%到20%的患者呢吃了这种降压药可能会出现干咳的副作用。这是因为啊，药物呢抑制缓激肽释放，使其在体内蓄积，刺激我们的呼吸道感受器。所以呢，节友朋友们啊，下次如果再咳嗽啊，不要再盲目的和肺结节挂钩了。咳嗽的原因多种多样，找准病因才能够对症下药。要是对自己身体情况有顾虑，一定要及时的咨询医生，别自己吓唬自己。